今日的经书便念到此，余下功夫我们讲文体。今日我便讲颂的写法，我先以当前时政写一篇颂，你们都过来，都过来。先生只是在赞颂我爹爹，是吧？既提到官家，那必然不会是不好。姐姐，快去研墨，我要把它抄下来。欧阳修顶着才子之名，竟不干好事，真是讨厌的东西。我那天在花朝节结识的王拱辰的夫人薛氏，我就问他，怎么不与他的亲姐姐欧阳夫人交往？他就说他的亲姐是怎么弃他庶出，瞧不起他，又说他姐夫是怎么几次当众羞辱他相公。欧阳修这般刻薄鬼，他早晚会遭报应的。对了，娘子，你最近真是越来越会做人了，非但跟你大伯家处得好，还通过他结交了不少朝臣内眷，连陈之忠家、文彦博家、王拱辰家都交往上了。以后这宫内宫外，便不会是中宫一统天下了。娘娘，慧柔，娘娘，把中午做的糖水和杏干拿过来。才放学，怎么跑得这么急忙？你看你头发都有些散了。娘娘，先生今天在上课时讲了如何写颂，然后写了这个：赞美爹爹贤明纳谏，尽贤能远奸臣。这数月间，晏殊入阁拜相，范仲淹、韩琦复辟得以擢升，朝堂一片欣欣向荣的气象，石先生是太欢喜了，竟当堂作颂。先生大大夸奖了范仲淹先生、韩琦先生，然后指示了下颂是大奸。娘娘，你看，这里众贤之进，如毛丝拔；大奸之去，如锯丝脱。先生文中虽然没有明说，可是序文中竟然写到了。娘娘，你看，这里就是这里，这里说追耸枢密使敕。说罢了下耸的枢密使，对应了正文中的大奸之去。娘娘，慧柔说的对不对？先生序文中还讲了，爹爹提拔了范仲淹、韩琦，用了一大堆好官奏疏，免了下耸这个坏官的枢密使职位，这是个天地人神、昆虫草木无不欢喜的大好事。娘娘，先生写的不对吗？不是写的不对，只是如此，以大奸称之，丝毫不留余地，定会结怨。娘娘，对大奸大恶为什么要留余地呢？这朝政事，不能全用中间解释清楚。反正我知道，那夏悚是同张娘子的假婆婆好的，必然也就不是什么好人。让她离开亲城，少对爹爹进言，这必然也是好的。天地人神、昆虫草木，无不欢喜。慧柔，不可妄言。娘娘若偏要这么说，张娘子这个好女人、好嫔御，慧柔不敢忤逆，慧柔不敢跟娘娘争执。可是娘娘非逼着慧柔这么想，这么说，慧柔确实做不到。慧柔就是讨厌她。慧柔，娘娘只是想告诉你，你喜欢一个人，尤其是讨厌一个人，
是不可以完完全全的挂在脸上的，这样对别人不好，对你自己更不好。我不怕他。你不怕他，你依仗的是什么？他又不怕你，他又依仗的是什么？娘娘，我怎会与他相同？这件事情上，你们互相不怕，针锋相对，依仗却确实相同，就是你爹爹的宠爱纵容，疼惜爱护。慧柔，你不怕，并非谁都不怕。你不怕，你姐姐现在怕的不知所措。她那样温柔敦厚、与人无争的性子，如今却只怕自己不够能干，不懂算计，护不住你。口渴了吧？端过来吧。娘娘给你准备了甘草梅子糖水和杏干。这宫中御厨的菜肴做的虽精致，却也是几十年来无甚新意啊。朕今日看印书，脑子里竟有个念头：何日有人能将这东京城中那些菜馆的拿手好菜，也写一本书刊印，广印千百册，那么内治晋中，外治边陲，便都可享用这东京城里每一样佳肴了。官家不说，咱们哪能想到，官家同各位宰执们议论着天下大事，心中竟还能想到京城美食。民既以食为天，朕心中若装着百姓，怎能不装着吃呢？官家，皇后娘娘求见。快请皇后娘娘进来。再去取一副碗筷，然后把朕的藏酒取来。是。下爷，路途遥远，2架破车，3匹瘦马，带不了这么些个。下爷，我是贬谪出京啊，带上10车金银，20个美人，还没出京呢，欧阳修他们弹劾的闸子就能把城门口堵上，到时候官家的圣旨，那就不是革职外放，那是砍头抄家了。要我说呀，你们就不要出京了啊！跟着我时间长的，那在西郊都能买个宅子了；跟着我时间短的，那也攒了不少了，是不是？年轻貌美，不如另投他人，要么再回到你原来的妈妈手里去。我出去办点事。你们在这个功夫呀，自己也好好想想啊。要是想跟我走呢，每人只能带1个包裹。要是要留下来呢，这个宅子里头只要我没收拾的，你们看什么好，想拿什么就拿什么。下爷，你们要若是真想报答我，也有一个办法，比跟着我出去受苦那强上100倍。下爷快说，是什么办法？快说。就跟你们楼里头那些唱歌的、勾栏说戏的姑娘说一说，这次谁把我害成这个样子？就是那2个人。说说他们的恩怨，还有1个人的一件私事。是谁？快说，是谁呀？快说呀！大名鼎鼎的才子欧阳修。欧阳修。活字印刷，如今虽知道他、肯学他、会用他的书局甚少，但我觉得，日后他若能盛行，书价必会大大下落，百工、饮食无不可成书，不仅士人可读书，农人亦可读书。如此，自可正世风，启民志。
但是我有很多事情要做。官家，臣妾知道，官家不只要广印书、起民旨，要整理遗经、五经总要，更要裁冗员、整理制。这么多年，我努力地为国朝的农商百孔去除藩篱。10年之中，除开垦荒地、精耕细作，也畅通商务，发展公务，收入剧增。只是这增出的收益，都被冗官冗员消耗了。若只是如此，我还可以忍。但是从冯师爷案看，这吏治太不臣服。他不只是削藩不筹税收，他是坏了世风。但是我很期待，但是我也很害怕。动吏治对国家对百姓的好处，百姓看不到；可是对涉及的官员，那可是割肉。这。都藏好了。多亏有你啊！哼，我现在可是连棺材冥纸全部都交代给你了。碧寒真是个重情义的。我本想着该怎么跟他开口才能出来，可他却先问我了，问我你何时离京，走之前总该跟你见一面。自然是，自然是。官家更是重情。他现在既然已经知道了我们的往事纠结，你这次出来就是皇城寺报上去，估计他也不会怪罪的，说不定还能对我增加几分好感。
你那母老虎，它不只是凶，它根本就是个疯婆子，把你害成这样。你太高看他的能力了，他算什么？不过是个借口。是朝里那帮人跟我过不去。都是谁啊？除了大监夏某，剩下在这上面出现的名字都是跟我过不去的人。哼，这颂写得好啊，给我列了一张单子，好让我一一把他们都划去。这回我要好好的用一用。这个王拱辰，碧寒最近跟他的夫人走得很近，要不要我？你如今只要好好的对张碧寒好。官家是重情之人，只要他认为你真的对张碧寒好，那些小节他就不会在意的。王拱辰这个人，我自有安排，不分你心。那就好。是不是最近又有了什么更合用的人，用不上我了？你现在外边的事儿最好不要沾手。我只不过是把王拱辰、欧阳修的那档子旧事再给他挑起来。我花大价钱养的那些姑娘，总得用一用，是不是？你不一样，我欠你的一辈子都还不清，怎么好再让你受牵累呢？你也别这么说。其实，你那母老虎变成伏龙老虎，不必说，不必说出来。人不为劫，天诛地灭。更何况你是为了爱我。袁浩他们已经第9次要求议和，王耀成统领西线全线防守，又有狄青他们。袁浩虽有小胜，却也攻不破。去年一冬，他们饿死了不少人。王耀成说，今年他们的进攻已经没有了前些年不要命的气势，或可议和。狄青说，再饿他们一冬，等明年。我赞了狄青，朕赞了狄青，因为朕要让袁浩自己去了帝号。
对我朝称臣。官家自不敢丢了祖宗基业。臣妾明白。若非如此，官家不忍用白骨换续命的。官家累了，睡吧。臣妾陪着官家。有了些得意时，我最先便想告诉你，我做得甚好。若那些做砸了的事，我晓得你会知道，便不想见你。可是担心忧惧时，我却总想着你。多像是回到小时候，陪着大娘娘。师父，我们难道就这么坐以待毙？自从上回官家对我说了那番话，我日夜睡不安稳。不坐以待毙，你想干什么？造反？师父，我便是一头撞死，我也不会想大逆不道的事。那你想干什么？贾婆婆和夏总勾结范山岩卖女口的证据，足以让他蹲几年牢房，至少滚出宫去。那有什么用？那还不如我当年便不让他进来。起来吧，别跪着了。那至少止损，不要让贾婆婆再兴风作浪，给那位积攒实力。廖子，官家那日说的几句话是金玉良言，你只要始终记得，便不会毙。啊？你只要不犯错，不触犯国法公规，便还是过着如今的日子，做着如今的差事。可是对手也在逼着你犯错，就像我，也在逼着张娘子那边。看谁先不肯坐以待毙，犯错，甚至是大逆不道了。做事情不能急，要有耐心。你不能看到对方的错刚露了头，便急赤白脸的让所有人看到，那是给他治病呢。昨日臣妾来，原本是有件半大不小的事情想和官家商量的。什么？徽柔已经满7岁了，有了少女的模样。从小又长在宫中，见闻非凡，比一般孩子都要聪慧。再去宫学，同那些宗室子、半大不小的男孩子在一起，怕是有些不好。
慧柔被人轻薄了。官家别紧张，那不是的。你不会无缘无故提这个。昨日，石介先生当堂写了篇《庆历圣德颂》。石介先生文笔气魄自不凡，但里头明明白白的赞颂了官家，举贤能，去大奸。石介书生义气，真要改官制，范仲淹、韩琦、富弼他们必会遭到有些人的愤恨。但是从头便招惹这怨恨，殊无必要啊！这些书生君子们心中有感必发，原也是挡不住。况且也是有利有弊。先生讲学，避不开引用时政，对于宗室子也是十分有益的。但是徽柔，她是官家的长女，半大不小的年纪，半懂不懂，很难跟她讲清楚其中利害。若是哪次她对时政妄加评判，被有心人听去了，怕是有些不好。你说的对，这点我倒是疏忽了。若非他昨天跑来找我，我也不会想到。原本公主也不必去攻学，只是我觉得我大宋的公主不是一般女子，虽日后用不上，却也得有这样名师讲经培养出来的胸襟气质。便如你，当年不也是自己跑去和一帮男孩子们一起到应天府做范仲淹的学生？可惜啊。也没什么可惜的。女孩子像我，又有什么好？慧柔虽非我亲生，却同亲养，实在是我心头一块肉。我倒只希望她永远娇憨、单纯任性，做一辈子的小女孩，懂得先生讲的那些大道理，把人都催得硬了，老了。以后慧柔的事，你做主就好。天章阁，乃朕为先皇所建，封存先皇遗墨书籍，以致敬意追思。今日，朕焚香祷告，开天章阁，只求将所议之事报于祖宗得知。朕不才，祖宗制度原无书史，奈何纲纪制度日消月清，今愿携两府重臣，亦再振纲纪之道。天圣6年，范钦上万言书，言改革吏治，财泰冗员，安抚将帅。朕当时尚未亲政，但深为赞同。时隔15年，终于能在先帝面前，请范钦畅谈改革时弊了。怀吉为范钦研墨。
臣惶恐，实不敢当。范钦乃真国士，朕不过以国士待之而已。今日开天章阁，与两府重臣议定，范仲淹所上奏的改制10条，除府兵一项，众臣恐有违祖宗之法在议之外，其余朕将亲笔下诏，2日后便昭告天下，见复实行。先从致冗员、金贡举起。但叔，你看，今诸道学校规得名师，尚可教人6经，专治国治人之道；而国家以辞赋取进士，以墨役取诸科，是皆隔大方而取小道。非指如今诸道学校专治国治人之道。臣妾还记得10余年前，顶着哥哥的名字跑去应天府听课时，先生便常教导：文以载道。文章若内容空洞，词藻再华丽，对仗再工整，都不是好文章，更不要说那些故意追求生僻典故的文章了。你可知为何？什么？为何科举取士现今依然以辞赋取进士，但各府各路的官学却早已改变？这是什么？这是天圣5年，晏先生在南京给我写的信。当年他因上书反对大娘娘，以朝廷公职施恩，被贬黜出京。当年朕只有17岁，最为依赖先生。先生要离京，朕十分惶恐。先生说，在京有在京的事做，在外有在外能做的事。如今科举取士之标准。哎呀，你把我的玩具抢走了呢！这儿，这个球球给你，来，过来。婆婆喜欢你，哇！哎呀，你看你都是口水，擦擦啊。嘿咻，哦，小心，哦呦，啊，走得太好了，来休息一会儿好不好？啊？哎，还要接着走啊？好了。喜欢这个吗？哇啊！哎，瑶瑶，怎么了？救命！有没有人？救命！有没有人？公主，怎么了？四公主被憋住了，快带我去看看。范仲淹提出学生按不同专长入读，各项分科，课程需学以致用。先生所说正中朕所想。朕当年虽未能亲政，科举绝对动不得，但是派先生这样的有识能臣去地方主政，改变学院的教学，却并非不可为啊。10几年的布置准备，今日终可去改变科举取士的标准了。那一年，臣妾得以在书院听名师讲授，扩心胸，开眼界，却原来是陛下的圣恩。原来那一年的准备，不只养出了孙父、石介这样真正的大儒，还给朕自己准备了一位贤后。
娘娘，娘娘，徽柔，娘娘，怎么了？姐姐说娘娘不许我去宫学读书了，她肯定是骗我的，对不对？可是娘娘，为什么？因为啊，徽柔是大姑娘了，在宫学总是跟男孩子们厮混在一起，虽是同宗兄弟，也是有些不好。况且我们的徽柔快8岁了，也该学一些女工刺绣了。可是，爹爹和娘娘让徽柔抄《论语》、背诗赋、讲《左传》的时候说，徽柔不是一般的女子，爹爹的长女，大宋的公主，是要有名师开眼界、扩胸怀、增雅趣，所以一定要读书。娘娘会让司宫令每日去一凤阁，给你讲经讲书。娘娘，司宫令的学问见识，同宫学的孙先生、宋先生、石先生一样吗？自是不如，但是教导你也是够了。那娘娘为何当年冒名去应天府书院读书？徽柔，娘娘跟你一般大的时候，《诗经》《论语》倒背如流，家里没有哪个哥哥弟弟能比得上我。徽柔，你说说，在宫学，有哪几次作业能好好完成？又有哪次在课堂上答得上先生的问题的？徽柔，你不是也不喜欢背“子曰诗云”吗？你还同爹爹抱怨过。从前不懂，因为今年喜欢了。哦，那你喜欢什么？你现在就给娘娘讲讲前几日先生教你的经文，再给娘娘说说，你为何喜欢。爹爹，娘娘，女儿确实蠢，不配在宫学与哥哥们一起读书。这就回去，天天在一凤河绣花缝荷包。走失的魂魄，情前人不知。温柔的一线光，黑暗中闪亮，让星辰仰望，让万物生长。多情从被无情伤，不思量，自难忘。早生华发，笑我无言吐悲伤。多情总被无情伤，情深别来无恙。向着光的方向，为世人点亮了不尽的伤。多情总被无情伤，深情别来无恙。今夕何夕，身在
酒入惆怅，多情总被无情伤。深情别来无恙，今夕何夕？身在古城任唏嘘。